我现在继续讲丹东公安局看守所的生活。这个地方啊，它比较特殊。关押的人的这个情况啊，就公安局他不管啊，也不学前亏气力，也不政治学习，也不劳动啊，那可能是暂时关押，所以他不管，是吧？也没有什么，他前亏气力也没有，是吧？他就把你扔到那个里头，一关门就完了，他不管，所以在里头呢，就胡聊瞎聊啊，是吧？说话什么他都不管，对不对？哎，很自由，是不是？那么里头关押就一个中国的犯人了，是吧？他是好聊，他就跟我聊起来了，是吧？我就知道不少关于朝鲜的事，啊，这个很奇怪的，他不言他不管，没人管，你瞎说什么都没人管，是不是？所以他什么都跟我讲，啊，这个中国的犯人呢，他说他过去参加过志愿军，啊，在朝鲜打仗啊，参加过志愿军，所以他会说朝鲜话。那他为什么被抓呢？他后来成为什么走私犯呢？他带一些中国的商品到朝鲜去，主要带什么？带那个手绢呢，女子用的那个手绢呢，啊，带一些轻工业品嘛，对不对？带到朝鲜去卖了。那么买回来是什么呢？啊，苏联的手表，啊，什么相机啊、手表，这个比较高档的啊，买回这个，他就告诉我，他一直跑到平壤，他走私啊，这一条路啊，他都有他的点，啊，他都有他的住的地方。他说，朝鲜是女多男少嘛，要打仗嘛，男的就很多打死了嘛，对不对？那比例很高的啊。他说，在朝鲜，一个男的，你只要有能力，你随便养几个女人都可以啊。你有能力，你10个20个都可以。他跟我说，因为他自己在丹东他的家，他跟同居啊，也是朝鲜人，啊，是不是？啊，他跟我说了，朝鲜女的地位是最低了，因为她多了嘛，不值钱了，啊。他说用2个烧饼，从摊通买的烧饼带烧饼，就可以跟他睡觉了。啊，2个烧饼就可以跟女人睡觉了，啊，都到这个程度，啊，他是这个说他自己的事，是吧？那么他说，朝鲜人逃到中国的，比中国人逃到朝鲜的还要多，这一点过去我都不知道，因为这些事啊，中国的报纸从来不登的。这些全部没有的，就报纸上你看不到，他这报喜不报忧嘛，是不是？这些都是国家机密嘛，对，从来不登的，报纸不登了，所以你在报上看不到的，这个都是内部新闻了，对不对？朝鲜的青少年是大量的偷渡鸭绿江啊，跑到中国干什么去？小偷啊，一直跑到沈阳去啊，盗窃啊。我们住在哪里呢？住在火车站大量的青少年，而且他讲的时候，哎，每天也有朝鲜的那个青少年抓回来的。
跟我们关押在一起，调皮的不得了，17、18岁了，青少年嘛，那么有一部分呢，他说这个按照案情的轻重有一部分是枪毙了，送回朝鲜了，枪毙有一部分，他跟我说，那么从中国跑到朝鲜的，反而相对少。我原来以为中国跑到朝鲜多得很，没有，很少。偶尔也进来了，有一个我不是说我是北京的那个书呆子，他就在鸭绿江边，白天像渡江，刚下水就抓了，跟我关在一起，书呆子嘛，是吧？书呆子。那么这个讲很多这个关于这个青少年的事非常严重的，在中国的城市这个朝鲜的扒手非常严重那么后来我就跟他问他，我说假如我能够逃跑，假如我有机会逃跑，找你怎么样？这个人还很不错的，可以，你可以找我。他说你可以找我，我可以给你介绍到邻居扛木材，可以生活。他不问你的这个户口，你只要有那个劳力可以生活。邻居缺乏劳力，他跟我说，但是这个是不可能嘛，对不对？我不可能逃跑嘛，这个只是假设，是不是？我能够逃跑，我就投奔他了。这个人还很义气还很义气是不是？那么这个朝鲜这个青少年呢，是非常调皮的。你看他在看守所，跟关押在一起他吸烟他没有火柴他有本事起火他用那个什么筷子还是什么棉花，他掏出那个棉被的棉花掏出来，他一戳一戳那个筷子他会冒烟了，生烟，他就吸烟了，非常调皮的。你看在看守所里头起火吸烟在中国的关内的那个看守所哪里会有这样的事发生是吧？可见的那个丹东的那个看守所管得太松了，你在关内的不可能的，管得多严，这个过去我都说过了嘛，你动都动不了对不对？管得多严，板上钉钉子在康乡班政治学习，对不对？珍贵激励跟那个丹东看守所那是天地之别了，对不对？丹东看守所那个简直是太自由了，对不对？太自由了，这个相差我是没有想到，是不是没有想到好没几天来人了2个公安人员就要我回去了，是不是他那个呢，事先告诉我你要老老实实要老老实实。那么有一个呢，我顺便说，在这个火车上发生的事，顺便说一下，对不对？就那个书呆子，北京来的那个书呆子，那个是，那个人也是胡来的。他跟我一起押回北京，2个人一起押回北京。我说
我顺便说一下什么，在路上发生的事。他是胡闹啊！他在火车上解手，他锁门了。他锁门以后，他不出来了。那么那个公安人员就着急了，以为他出事了。他说他不出来，那不出来干什么？你逃不出来，因为那个窗户是有铁杆的嘛，你从窗户逃不出去的，啊，你逃不去，那你里头你干什么？你是不是自杀还是什么？他是胡闹啊，这个是小年轻啊，胡闹。那个公安就着急了，把那个火车上的那个厕所的门给砸破了，把他揪出来了，给他铐上。啊，那个铐啊，那个羊铐啊，铐紧了，那个很厉害的，马上出血，他手腕出血。这个在火车上发生的事是吧？就是这个小年轻的胡闹啊，你干什么去啊？对不对？所以我顺便说一说呢，手铐的事啊，我顺便介绍一下中国的手铐啊，因为这个我都挨过了。当时的中国有2种手铐，一种是土铐，用一般的铁条做的一个环，叫做土铐，对不对？它是直径是固定的，大小是固定的，啊，土铐啊。一种是羊铐，它是有铁齿的，它的直径可以缩小，可以扩大，可以缩小，看你的手腕手腕粗的，它的直径就可以调整，是吧？它可以调整的，直径可以调整。它有铁齿的。这个羊铐厉害在哪里？他这个公安人员如果很横的，对不对？他这个给你戴铐的时候他可以松一点，戴松一点，他有齿嘛，对不对？给你戴松一点就无所谓了。他如果那个公安人员很横的，他得给你铐紧了，那不得了了。那个铁齿可以吃到你的皮肉里头当场就可以流血最可怕的，它铐紧卡住你的那个神经我挨过。这个铁齿卡到你的神经手腕的神经，疼得要命嗨呀，哇，不得了了，那个卡到你的神经这个横的公安人员就这个羊铐那很厉害了，所以没有人不怕的，戴这个羊铐，对我都挨过了那么铐的方式这个我也介绍一下，这个不同的3种方式，一种就是全铐当然这个是失去自由了，这个失去一部分自由了，对不对？但是还不要紧，你不要吃饭吃窝头，你还可以抓那个窝头那么吃嘛，对不对？戴这个全铐受的自由有一定的限制，但是还是有自由，对不对？吃饭你可以吃饭嘛，对不对？有一种是给你背铐了，那就很麻烦了，你吃饭就没有办法了。你怎么吃饭呢？他不给你解铐吃饭的时候你吃窝头，你怎么吃你只能跟狗一样这个。那么你小便你怎么小便呢？你要大便你怎么大便呢？这个背铐很麻烦了，他不给你解铐你的求你那个同犯你求帮我给我解这个裤腰带，是不是？那么最可怕的、最痛苦的是睡觉，晚上睡觉，你怎么睡这个铐架你怎么睡
啊，你这个手背这个身体压着，但一会5分钟不要紧了，你几个钟头这样行吗？不可能的嘛，人要翻身嘛，你怎么翻身呢？痛苦的不得了啊！这个你没有亲身体会，你体会不了他的痛苦。说是说白话，你试试看，给你带背靠啊，你怎么生活？还有晚上你盖被子啊，睡觉的时候你可以你那个男友帮你一下盖被子。你晚上你一翻身，这个被子掉下来了，棉被也掉下来，盖你没法盖啊！你受冻一个晚上，背靠啊，很痛苦啊，这个就酷刑啊，也算是酷刑啊，是吧？一说背靠，没有人不怕的。所以我介绍这个手铐，对，还有第3种更可怕的，叫做什么？抒情背剑啊，这样铐起来的，一个是从背后，一个是从腰部这样铐起来的，这样抒情背剑呢，这个你看，你说你怎么弄啊？更痛苦了啊！所以这个是不属于酷刑，这个是手铐，是铐，对不对？还有是脚镣啊，脚镣啊，看起来啊是很可怕，对不对？实际上如果不动，那无所谓了，但是如果叫你走动，那就麻烦了，因为脚镣还有轻重不同，有的是重型的，有的是轻型的。你重型的，那你麻烦了啊！那你把你的那个脚都磨破了啊！你如果不动不要紧，你一动麻烦了，这个脚镣。但是我都戴过，但是这个脚镣，你只要不动，动了好麻烦。你只要不动，不要紧，啊，没有背靠厉害，啊，没有背靠厉害，啊，没有这个抒情背剑厉害。这个是关于靠的，我顺便介绍一下，是吧？啊，这个厉害不厉害，带什么背靠？就是看这个公安人员为人，他的为人，这个人狠不狠啊？心狠不狠啊？有的公安人员这个不一样的，人性是不同的，对不对？有的狠的啊，那你碰到这样的公安人员，你算是倒霉了，因为这个是他的权利嘛，对不对？他怎么靠你？他有这个权利，是不是？抒情背剑、背靠或者前靠，他有他的权利，权利在他的手里，这个是讲取决于这个人的性格，这是一点。那么，把我收回2项。首先就是审讯我，你是怎么逃跑到朝鲜的？为什么跑到朝鲜？我是全部，因为我没有犯法，我没有做别的坏事，对不对？我就是因为不愿意到新疆。为什么不愿意？我有肺结核嘛。按照厂长的说法，我可以不去，但是公布名单有我的名字，是吧？我就明白的说，我一直死在新疆，我不是逃跑，我全部我讲出来，我没有什么不可以说的话嘛，对不对？我没有做坏事嘛，我也没有偷人家的，我也没有抢人家的，对不对？这是我自己的事嘛，我是受害者嘛，对不对？
我说什么都说，说完了，因为我的案情很简单嘛，就是这样的事啊，没有别的事，我没有做坏事，我没有偷，没有抢，是不是啊？就是逃跑到朝鲜，当然审讯我也很简单嘛，对，啊，就那么简单的事，把我关禁闭4个月啊！你看看，啊，4个月啊！现在呢，讲一讲禁闭室的事，这个是要讲一讲。啊，什么叫禁闭室？禁闭室就是黑楼，啊，黑楼。我蹲过的禁闭室是标准的禁闭室，啊，是怎么样的？好，现在说一说这个禁闭室。很小的房子，小房子，小到什么程度？就是4块板搭成的，等于床，它是贴在地面的，4块板就让你睡觉的地方。那么4块板以外，留一点空间，就是让你站的地方，啊，就那么一个面积，一个房子，禁闭室，4块板让你躺着的，跟留下你站立的地方，没有窗户，屋子里头只有下面墙下有一个小洞，小洞干什么呢？送秋粮的地方，你吃的窝头嘛，就从那个小洞送进去，啊，送完了呢，平时它有布帘呢，对不对？送完了那个布帘就自动盖起来嘛，所以屋子里头暗无天日，连小洞的光线都没有，它有布嘛盖住，那整个房子就是黑咕隆咚。这是一个黑啊。第二个，到冬天，那个禁闭室的各2间房就是审讯室，用审讯人的地方。冬天它有暖气，但是囚犯的禁闭室没有暖气。审讯室是那个公安人员审讯人的地方，它有暖气。这个禁闭室没有暖气，黑冷，你看呢，又黑又冷。第三，每天给你多少次，它有规定的，北京市统一规定的，这个是张郎朗告诉我的。这个分量啊，我原来不知道，因为我对分量不是，他们北方人对分量很了解的，什么窝头啊，一个窝头多少份啊，多少分量啊，几两，他们很熟的，我不熟。张郎朗告诉我的标准禁闭室的标准秋粮，每天3两7500，标准的。那么一个窝头呢，2两，那个干面呢是2两，它是3两7500，那不到2个窝头一天呢。秋粮，这个是标准的，全北京市禁闭室的标准。据说这个怎么定的？这个对不对？据说啊，科学家研究，3两7500的窝头供应你的呼吸用的热能，不至于饿死，因为少了你就得饿死了。它是据说科学家研究的，供应你呼吸，你能呼吸不气死，就是这个，这是标准的
全北京市3辆7500。那么你看啊，黑暗、寒冷、饥饿3个受罪啊，紧闭式的可怕。还有一个最可怕的，这个是你没有亲身体会，你领会不了，是什么呢？孤独。人他是群体动物，他是过群体生活的。你把他单独关押在一个人，他的孤独感啊，恐怖啊！这个孤独感呢，你不是亲身体会啊，你没法形容，我没法形容。他痛苦怎么感觉？这个感觉我没法形容，用文字没法表达，啊，没法表达。这个孤独感的产生的恐怖感，很可怕啊！所以在民主国家、文明国家，这个单独关押这个黑牢没有，早就取消了。这个属于什么？极端不人道的酷刑，没有，在民主国已经没有了。这样的黑牢没有啊，但是在中国还保存，到现在还保存黑牢。我再说一下，美国有一部影片很有名的啊，我看过，那个50年代的吧，还是几十，我忘记了。巴比伦叫巴比伦 ，P-A-P-I-L-I-N， 巴比伦，译音巴比伦，但是台湾翻译呢，它译叫恶魔岛，台湾的翻译。啊，有翻译成巴比伦，啊，它是译音是巴比伦，它是描写这个法国在南美的殖民地的黑牢，啊，那个黑牢，它是电影啊，对不对？电影啊，但是比我待的那个黑牢要大得多了，那个大得多了，那没法比啊，它里头还可以走动啊，对不对？我看过那个影片《巴比伦》，它有一个黑牢的描写，一个人关到黑牢里头，那黑牢面积很大的啊，比我那个大得多了，没法比啊，它也是黑牢啊。我顺便说一下，所以我错的黑牢比他的那个更恐怖了。一般的说，是吧？你比方说监狱里头打架斗殴啊，这个是违反监规嘛？要打架嘛，那些小流氓打架，关禁闭1个礼拜，一般都是1个礼拜。违反监规纪律啊，一般关1个礼拜啊。通常的，我关了4个月，你看痛苦到什么程度啊？精神崩溃啊！我见过一个人，也是在两乡关1个月，关1年。啊，之前呢，我陪关之前呢，见过这个人，他出来的时候就跟傻子一样，啊，就跟傻子一样，因为精神呢有问题了。有一点变成精神病了，啊，他出来的时候，啊，跟傻子一样，他关了1年。如果关多年，5年、6年，有关的出来疯了，可以避风，把人避风的，啊，这个不是没有，那个秦城啊，秦城监狱那个关了有的关很多年了，它不是黑牢，它是单独关，但是不是黑牢，有窗户的单独关，那个都不行，那个都可以把人逼疯，它不是黑牢，
但是单独关一个人关押也不行，也可以把人逼疯的。啊，单人叫做单人囚室，单人牢房，啊，不是紧闭室，有单人牢房。啊，这个人呢，我刚才说了，他是过集体生活的，啊，他是群体生活，你把他孤立起来，这个精神上的摧残很可怕的。啊，这个我说到这个地方，对不对？还有没有说的？那个里头冬天那个有臭虫啊，有虱子啊，是不是啊？那个也是问题啊，你也不能睡，你睡不着啊。那个臭虫啊，夏天蚊子啊，这个除了我说黑暗，是不是寒冷、饥饿，还有臭虫、虱子、蚊子，这个就是紧闭室的事。好了，还有一个，这个紧闭室有2种，这个更可怕了，叫做什么？棺材式紧闭室，把它做成跟棺材一样，你进去以后，你只能躺着，这个更可怕。不过呢，我没见过。啊，我这个人呢是很诚实的，没见过这么一个。我如果夸夸其谈，我也可以说我待过那个紧闭室，我没有待过就说没有待过，我不说谎的，对不对？啊，但是有人说谎。我举个例子，就是吴宏达，他在自传里头说，他待过那个棺材式紧闭室，啊，但是据我所知，他是劳动教养。他没有劳改，据我所知，劳动教养没有棺材式紧闭室，他是造假，只有劳改队才有。劳改队也不是每一个地方都有棺材式紧闭室，有的地方有少，有的地方没有，那个很少见。但是吴宏达说他待过，我认为他是造假，因为他是教养是没有的，没有这个就是劳改少数的劳改队有这个棺材式紧闭室，我没有见过。如果我说谎，我也可以照，我待过那个，我没有就没有。我这个人很诚实的，啊，我没有，我不会造假的，是吧？没有就没有。我是待过这一般的紧闭室，没有待过那个棺材室，那个我都没有见过，啊，我只听说。我认识一个人，他在那个棺材室紧闭室待过。我认识一个人，他后来也到美国了，啊，那个关于这个紧闭室是吧？啊，说到这里，还有顺便说一下，单人关押不是紧闭室。有窗户的，但是单人关押，这个单人关押有2种情况，这个要讲清楚。这个不同的，它的作用啊不同的，这个要讲一讲。一种是什么？啊，中国有这个单人关押，但是不是紧闭，它是石墙的，是吧？这个紧闭室是用石墙盖起来的，石墙啊，你看不到外面的景，对不对？四面都是墙的，这个就很痛苦了，这个就非常痛苦。虽然有窗户，但是四面是墙，你四面都是墙壁，非常痛苦。这个感觉啊，人给你感觉啊。另外一种是什么呢？铁栏杆，
它也是单人的，是吧？但是它是铁栏杆，你可以看到外面的景，这个是不同的，感觉上对不对？完全不同的。四面都墙跟四面你可以看那个外界完全不同的啊，这个要讲清楚。在美国有这种栏杆的单人的牢房，有那个暴烈的性格暴烈，要杀人放火，要杀人的那些人，对不对？啊，他是关到那个单人，但是他是栏杆式的，不是四面墙的，啊，这个要讲清楚，是吧？那么中国现在关人那个是四面墙的，啊，这个是应该属于酷刑，啊，所以要讲这个，啊，具体的情况是不同的，四面是墙跟四面是栏杆的，它的起的作用不同，啊，好，然后把我关了4个月，突然来了一个公安人员，啊，开门，啊，要我在一张逮捕证上签名。那个关了4个月啊，还不算逮捕我。你看这个共产党是还不算逮捕我，关了4个月还不算逮捕。那么这个4个月以后呢，才正式给我公安的逮捕证，啊，要我在逮捕证上签名。那么这个逮捕证逮捕的原因是什么？他写反革命，啊，我不承认我是反革命，我拒绝签名，我不要签名。那个公安人员呢，有捕杀队，他是捕杀队啊，立刻把我带上背铐，很横的啊，把我带上背铐。那天呢，就把我送到北京了，啊，坐那个吉普车。那个时候正是文化大革命反刘少奇的高峰，从良乡到北京一路上，我看到那个标语啊，打倒刘少奇啊，打倒刘少国，那个标语啊，是不是？正是打倒刘少奇的高潮。那个时候把我押到北京的第一监狱。那个时候的监狱啊，已经被军事接管了，就叫做军管啊，接管那就很厉害了，是吧？那就就是管得非常厉害了，很严呐，啊，比过去管的更严啊。那么要每一个人每天，是不是？那不还没有劳动，那个时候没有劳动，所谓的政治学习就是洗脑了，要背毛主席的老三篇，大家恐怕还记得吗？哪个老三篇？我还记得一个是说纪念白求恩嘛，有一个吧，是不是？还有2个我都忘了，就是老毛写的文章啊，有3篇文章叫做老三篇，要背那个老三篇呢，啊，我是最反对背书的，对不对？我不是说过，我上小学的时候，啊，那个上日文课，他要背那个教育纲领，
我就反对那个背那个教育纲，你不是挨打了吗？我小学的时候我就反对背书的，我最反对背书的，对不对？啊，那么你叫我背这个老三面，我不愿意背，立刻把我带背靠啊，3个月啊，带背靠3个月啊，哎，我当哑巴了。我不愿意背啊，对不对？啊，我非常反感，对不对？反反复复排害我，不断的排害我，我还给你背啊，我还给你背那个文章啊，我怎么会给你背？你打死我，我也不背。你打死我，我宁肯死了，我也不会背你那个文章。啊，我什么理由背你的文章？你有什么原因强迫我背你的文章？是不是？你劳改算了，你劳改我，你强迫我劳动算了。你叫我背那个文章，我就不背。我死了我也不会背。有什么理由强迫我背你的文章？什么理由？你讲讲，你什么理由？啊，你有哪一条法律？是不是说犯人要背你的文章？啊，你是谁啊？你是什么人？有一次呢，把我关到这个3个人的小号，我一个就是宋慧敏，他就是逃到苏联给送回来的，给我关在一起。他后来给枪毙的，就是那个宋慧敏，他是上海人，啊，另外一个啊，这个要讲一讲，这个也是一个非常特殊的案件啊，他就叫，我记得是叫萧芳，姓萧的萧，啊，方向的方嘛，萧芳，我记得是他的名字。他犯什么罪？啊，这个是什么呢？文化大革命一来，他是什么学院的我忘记了。他是一个大学的一个学生来的，他画了一个漫画。好家伙，这个人也是一个怪人。什么漫画？林彪舔毛泽东的屁股啊！哎呀，这个嘛，谁敢画这个嘛？他画这个漫画，结果给红卫兵当场就打断他的腿，所以他关押在一起的时候，他的2个腿瘫痪了，他站不起来了。他上厕所都是趴在地下上厕所的，就是2腿啊打断了。这个人关押跟我3个人关押在一起啊。那么那个时候啊，哪一年我忘了1969我忘了，那个我得查一查，我一时记不清楚了。发生什么呢？珍宝岛事件，苏联军队跟中国军队在珍宝岛打起来，啊，发生那个珍宝岛事件，啊，老毛怕可能苏联会侵略中国，老毛的警惕性是很高的啊，他怕啊。那么怎么他怕苏联进攻中国啊？因为苏联的军队就在张家口那边，在边境啊，上百万军队啊摆在那个中国边境啊。如果苏联的坦克部队啊从张家口进来啊，很快就可以占领北京了。啊，中国是抵不了他的。他的坦克部队啊，如果进攻北京的话，很快就从那个张家口可以进兵到北京。所以老毛警惕性很高，
他防止这个，他就决定把所有北京的犯人呢，全部撤走，撤到哪呢？撤到里头。因为北京靠近那个中苏边境啊，对不对？撤，你比方说我们后来被撤到那里，撤到河北省饶阳县，那就离开苏联边境，中苏边境就比较远了，对不对？那就是比较安全了。饶阳县，富饶的饶，太阳的阳，那是河北省老解放区。就把北京所有的这个犯人分散在各个县城，有一部分，我这个一部分就是调到那个饶阳县，还有人其他县分开不同的县，但是这个送走的时候不告诉你到哪里去，只是押你到火车，在火车上不让你仰头，必须低头，所以你不知道那个方向啊！你低头你不知道吗？你究竟是你如果仰头你知道吗？啊，这个什么地方，他不让你知道，送你到哪里去？你必须低头，那个解放军压你啊，你不能仰头的啊，全部必须低头。所以你不知道你送你到哪里，到达目的地你才知道哦，这个是再告诉你这个饶阳县，是不是？那么还有一点，把所有靠近边界的劳改队，比方内蒙的，靠近中苏边界的，全部撤到内地。所以我后来也认识他们不少人。就是原来在边界的那些劳改犯撤到内地所以这个老毛他是警惕性是很高的什么广积粮深挖洞就是那个时候嘛他是防止这个苏联进攻